这位阿爸来祈祷，阮伫天的阿爸的上帝，阮知你疼阮，你用你无限的疼来扶持阮，无论阮行到什么款的苦境、困境的中间，你拢在安排甲顾守。主啊，无论什么款的天灾地变，阮拢知你无离开阮。阮应当一无跨入，凡事才着祈祷、恳求甲感谢。 将阮的心所需要的平安甲欠缺，甲主你讲，主阮相信，你要守住阮，充足阮，无法度通料想的平安，通过主耶稣基督的救恩守住互阮。主，阮嘛深知，是你对阮的应允，是你听阮的表露。愿阮今日通过你的话语，搁一摆来明白，主你听阮的心意是甚物。阮搁一摆，无论拄着什么款的环境、困境的中间。 阮拢清楚知，阮拢要游玩安然徛入。当阮伫你的面前安尼恳求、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各位兄弟姊妹，上帝听你无？上帝时常讲伫甲人讲，伊听咱。当昨早起的时阵，发生地动的时。 当我伫摇醒的时阵，我足紧张，我开始流目屎。我牧师娘伫事后的时阵讲，牧师啊，我毋知你是遮尔感性的人，原来你遮尔爱流目屎。因为26天前，当地动咧摇的时阵，我想起16天前，19日我伫台中的时阵咧摇的时阵。 愈摇愈大，我第一个顾的是我的电脑。但是伫今年昨我发生地动的时阵，一直摇的时阵，我开始将我的面罩被按起来，要甲我的囝保护掉。我会知影上帝疼咱，上帝嘛亲像安尼的情景在疼咱。各位兄弟姊妹。 我知影即2天咱开真侪时间，咱咧看电视，咱咧了解到底即马救人的进度是啥款。但是牧师要鼓励咱，咱开一寡时间，搁较侪时间伫祈祷的中间，为着遮受难的百姓，为着遮无厝通好倒转的遮的兄弟来祈祷。因为当咱伫祈祷的中间，上帝安慰甲平安也要赏赐互你。美国有一个牧师 Robert。 伊伫厝内是排名上细汉，老爸足早就死，伊的老母出外咧工作。即个牧师伊被伊的朋友带歹，而且伫咧中间，无论是嫖赌、啉酒、相拍，逐项的伊拢会。遮个歹的事伊拢会晓，甚至伊真做伫工作的中间常客。即个 Robert 呢，伊的太太。 看到伊安尼，伊无法度通忍受伊的翁，然后就带伊4个囝，就离家出走。只有伫个身躯边，伊的妈妈时常伫个边仔陪伴伊，相信讲有一日伊的囝会好。所以呢，有一日伊就开始改变，无论伫个工作，甚至伊开始去读册，读夜校，一边读册一边工作。伫个中间，伊嘛到大汉了后。 伊喺中间，伊去经历着上帝了后，伊开始去读神学院。所以伫这个过程的中间，伊一摆搁一摆去经验着上帝。有一日，即个 Robert 伊要按牧，就是按立牧师，迄个时阵，伊的真灵的每一个人，特别伫真灵的教会，特别咧为办即个按立的礼拜的中间，有一方面有真侪遮个。 转来的人相信讲哇，阮的真灵竟然有一位会要被按立做牧师，所以真侪人拢要来看。另外一群是安怎？另外一群是甲伊相反，就是会好奇，感觉讲到底有一群人是安怎？是会感觉讲啊，阮真灵即个做歹的人是安怎有一日会安尼改变？所以伊的老母就答应即个拉伯讲。 讲等你按你牧师迄天，我要讲几句话。即个 Robert
甲这另外一方面，就是咧期待到底伊的老母会讲啥物话？是要讲起讲这个老母伊伫过去安怎做歹的经历嘛？啊，是要讲伊安怎辛苦甲这个囡仔徛养过来？后来这个老母豆豆行五港台的时阵，带着目屎就讲这是我的囝，我所以啊。伊伫迄个中间讲，这是我的囝，这是我所以啊。即句话，也就是耶稣基督当伊领受加洗礼约翰为伊洗礼的时阵，天灵有一个声音讲：，即个是我的囝，是我所以啊。我就开始咧想讲，咱每一个人，敢毋是耶稣，敢毋是上帝所看做以爱的？你相信你的生命是上帝所以爱的无？我相信。今仔日牧师要用一个主题：上帝的疼，永远陪伴咱。无论咱行啥物款的艰苦甲病痛，上帝拢疼咱。耶稣有疼你无？有，耶稣嘛疼你。有个人讲耶稣是耶稣，上帝是上帝，无对。但是我讲上帝若疼你，耶稣嘛疼你。今仔咱所看所有的圣经在内面，全部的内面，真明显讲到耶稣基督的疼，有三个所在。一个所在就是咱今仔日所看的圣经在内面，另外一个所在就是哥林多后书甲以弗所内面讲到基督的疼。实际来讲，基督的疼，也就是上帝的疼，这两个是分袂开的。甚至到伫耶稣基督死搁活了后，圣神嘛真做中保，真做咱生命甲上帝一个真要紧的关系。所以，另外兄弟姊妹，有真侪圣经学家针对保罗认为，到底伊写即个奉陪信的目的有啥物款的意思？牧师期待会当透过伫罗马书短一段圣经在的中间，互咱来明白到底。保罗伊对罗马地区的遮个信徒要讲啥物代志？保罗伊伫迄当时对罗马帝国、对东方几个省完成了遮福音的工作，过一段落。当伊开始咧往西边，嘛会当去到伫西班牙去开拓，甚至将遮个福音的工厂会当不断来宣传出去。所以保罗伊对罗马要行去到伫西班牙的这个路上，伊必须爱经过的所在罗马地区。所以保罗伊这中间嘛写这封批信，会当互这罗马的教会建立一个密切的关系，就是会当来支持伊西边的工作，会当透过安尼的方向，就是互因来认捌到底保罗有啥物款的异象，到底有啥物款的负担。这是保罗第一个目的。另外一个目的，保罗伊若肯定伊是毋是会当完全、安全，甚至会当达到这个罗马地区。所以有另外一个理由，保罗是安怎咧写罗马书？有另外一个理由，就是伊会当伫可能伫耶路撒冷被有害的中间，伊会当提早先写这封批信，会当真做未来造就佫较侪人的一个材料。所以，这是几个圣经学家在研究保罗伊写的批信的中间，罗马书内面有真侪目的，有7、8个目的吼。牧师无要一一来讲，其中这两个目的，我感觉，若是换做我是一个传扬福音行过遮侪路的中间的一个信徒甲门徒，我会想要写，想要讲的事。另外兄弟姊妹，保罗伫今仔日的圣经节，甲咱讲起耶稣基督的救恩。什么是患难？敢是患难吗？什么是耶稣基督的疼？是患难吗？是困苦吗？是压迫吗？是夭折吗？是痛八体吗？是危险吗？是来电吗？另外兄弟姊妹，咱毋通袂记得，负责任的毋是咱，负责任的是什么人？上帝。但是上帝伊知影会疼咱。伊知影咱伫劳苦、伫过重担的中间，所以伊用耶稣基督的疼来安慰咱的心。所以伫咱今年吼，伫最后一日吼，
咱会当三角组织，甚至咱有真侪亲人朋友会当倒转来到伫上帝面头前，做伙来应验上帝的话，这是逐日欢喜的事。虽然咱的环境有侪人伫受害的中间，但总是咱不断祈祷的中间，求上帝疼他，求上帝的疼来亲自安慰伊的心，充满伊的心，帮助伊。所以咱会当真安尼啦，昨吼我嘛看到新闻讲，哇，这个捐血中心吼，有可能爱需要这个会。当我经过时，我看到我感觉来关会吼，后来去看一下新闻讲啥已经会有讲完吼。所以伫这中间，你会当透过无相款的方式，有真侪人伫这中间用的行动，来表示对耶稣基督的疼爱。所以上时咱嘛会使，除了祈祷，如果你有经济上有当帮助的，你会当去关心这个事，为着这个人来献上祈祷。各位兄弟姊妹，主耶稣当伊伫马利以前，当伊要受难的中间以前。当伊开始咧帮门徒洗脚的时阵，伊清楚知影，圣经内面讲，伊要离开即个世间所受难的事，伊大先做啥物代志？伊为个门徒洗脚。但是伊即前的时阵，伊讲一句话，伊讲啥？伊既然疼世间属于家己的人，就要安怎？疼因到底，就要疼因到底。所以，各位兄弟姊妹，基督的疼，伫咱的苦难的中间，上大的鼓励和快乐，敢毋是？所以，有时咱伫困难的中间，咱着爱安怎？咱爱平心去回想，到底上帝要安怎样帮助我？牧师有拄过，有真侪兄弟伫足危险、足危急的上间安怎？伊安怎？不顾情面吼，甚至非常的愤怒吼，会安怎？不顾自己的形象，得安怎？伊要安尼就要安尼啊！我迄时阵一开始拢在想讲吼，这根本失去理智，是不是失去理智了？但是我后来想想，毋是呢，有可能伊伫危险的中间，急其需要，急其需要这笔钱，急其需要这个帮助。请问，咱会使帮助伊无？大家开始咧思想啊！牧师，你敢会咧甲咱听？我真感谢上帝，至少我知影。有可能是真需要，至少我可以当参加，至少我知影即个钱，即一点点的心意，点菜会当帮助一下。各位兄弟姊妹，基督的疼，互咱伫苦难的中得到即款的快乐，咱敢毋是嘛愿意将即款的疼，即种有软弱的人，互因平心得到快乐？所以，各位兄弟姊妹。今日咱所看圣经在内面，伫第8章第37节讲啥物？讲靠着迄个疼咱的主上帝，伫这一切的事顶面拢安怎？得胜有余了，得胜甲有存。所以你要经历着啥物伫得胜甲有存的中间，你着爱清楚知啥物是耶稣基督的疼他。所以牧师时常伫服侍中间，无论是推动任何事工，无论是甲人接触的中间、沟通的中间，当我拄着无法度通解决的问题。我拢开始袂去想讲，即个人安怎办？我袂去想讲，即个人所讲的问题有安怎，我无法度通理解。我袂去想这个，我只有清楚知，主啊，由你手势，互我有意义，互我清楚知，这是你疼我的一个表现，这是主你通过即个人疼我，会表示疼我的一个方式。所以，两兄弟姊妹，自然伫咧中间，你会知影，即个兄弟姊妹，你会搁更加疼。所以，两位兄弟姊妹，伫过去的一冬，你有真侪欠缺，有真侪不足，有真侪软弱。伫新的年，咱着爱面对新的挑战甲目标。牧师嘛期待咱会当不相时伫咱的生活中间去经历啥物是上帝的疼，甲耶稣基督的疼啊！甲你边的人讲，上帝永远拢疼你。你嘛去甲讲，耶稣疼你，我嘛疼你。耶稣疼你。咱要安怎样靠着即种看起来似乎抽象这种看似似是而非的这种东西我们如何去体会到上帝的爱真的不容易。我感觉有时我拢咧体会讲，我要安怎看见讲这尔难艰苦的代志，这尔难无法度通去面对的事，要安怎甲看做这是上帝的疼？这是值得咱来好好来思考。有一个真要紧，就是咱要安怎样过一个得胜的生命。
得胜的生命有伊的生命特质，得胜的生命有伊的特质，就是咱要安怎清楚知，即款就是上帝为咱备办的。自然你会清楚知，这是上帝为你备办的目的。所以，如果你无法讲看见这种似是而非的东西，你自然没有办法了解，你也没有办法理解到底牧师在跟你说什么。所以，这个是咱不断伫咱的生命中爱去钝化、爱去学习的。所以，望今仔日咱会当做伙来学习这款的书。第一项，你要安怎清楚知，什么是得胜生命会有的特质？甲你边的人讲，时常亲近主，时常亲近主。佮甲你边的人讲吼，时常透过祈祷甲守安息日。时常透过祈祷守安息日，你就知。你有兄弟姊妹，马太福音书第11章28节讲：既若有落雨杯重大，就来就问我，我就要互你得安息。你有兄弟姊妹，耶稣伊讲一句话：既若有落雨杯重大，什么意思？毋是讲你安怎？你有重大，你才来相信上帝；你有重大，你才来相信耶稣。既若落雨杯重大，通到我遮，意思是啥物？是爱一个人爱有悔改的心。当你有悔改的心，你自然会了解，你所有的一切烦恼、忧愁、重大，自然会带到上帝面头前。啊，上帝就要互你安怎？互你得到平安。有一个故事吼，是离厝世界大战的时阵，有一个德国德军吼，德军有一个兵啊，因失败啊，因已经安怎？因已经应该讲失手了。后来这个德军他们失败了以后，他们在撤退的时候，这德军的时阵，伊被侪这个联军在改兵，在追赶的时阵，这个兵啊呢，伊开始咧找倒位会当互伊避的所在。这个德军的兵啊呢，伊后来找到一个洞穴，一个洞穴，伫迄中间伊就避入，然后伊入了，因为伊是一个基督徒。伊就伫迄中间呢，开始甲主讲：主啊，如果你愿意，请你保护我。不过，无论你的旨意安怎样，我拢听你，我可安尼。伊就做这个祈祷。祈祷煞，伊就安静在中间，但是伊的心真惊。伊听到啥？伊听到这平安的声音、脚步声在活来。有先啥？有先咱即摆地动了咱下暗门安怎？你若地动小可啉者，大家醒起准备安怎？准备煞。即个兵啊，共款，伊听到迄脚步声，就讲心想讲惨啊！可能即摆上帝无要救我啦。伫迄中间，伊开始心内咧想，突然间，即个德国的兵啊，看到一只蜘蛛，就迄个伫迄中间开始安怎牵死，一个牵。咱知影即故事最后是安怎？即个洞穴最后安怎？互即只蜘蛛安怎看满遮个蜘蛛嘛？后来呢，这敌军到了后，就开始咧看，开始咧找。这个德国兵啊，伊心内想讲：哈，主啊，你开派一只蜘蛛来要甲我救啊！这蜘蛛网咱爬着，咱嘛走入来。后来这个兵啊这个敌军的兵啊安怎？就看看讲这有蜘蛛网可能无人啊，就走。这个德国兵啊呢，伊的心内想讲：哇，主啊，赦免我的无知啊！原来对你来讲，蜘蛛网比我所心内想讲，上帝啊，你若无咧用枪帮我起起来，帮我动起来，佫较有效啦。你有兄弟姊妹，你承受伫困境的中间，祈祷上帝，讲上帝啊，你有咧甲我备办无？是安怎会安尼啊？咱时常咧等待上帝安怎来备办伊的会议？到底咱要安怎样去经验上帝迄款的气力？你有兄弟姊妹，圣经内面有一句话讲，咱就爱时常伫上帝面头前，咱爱去等待，咱爱去清楚知，当咱来到伫上帝面头前的时阵，你就会当看见上帝要安怎样为咱备办。所以有真侪时阵，得胜的生命，伊会晓来到伫上帝面头前去经历上帝。
上时伊嘛伫上帝面头前，搁一摆去等待上帝救赎的问题。所以第二项，咱着爱时常等待上帝，咱着爱明白，咱毋若明白上帝要安怎样带领，咱嘛着爱等待上帝为咱预备。所以圣经内面箴言20章24节讲，人的骹步是耶和华所定的，人竟未明白家己的路嘛？敢会当明白？有当时咱拢无法度明白。圣经另外一个所在讲啥物？讲什么人敬畏耶和华，耶和华必然指示伊着选择的道路。所以我感觉上帝话真正奇妙，互咱不断地经历啥物是上帝的应允。第三，咱着爱时常顺服上帝，顺服上帝的心意。有时当咱伫愿意伫上帝顺服的旨意中间，等待中间，你自然会搁较明白，哇，原来主啊，我愿意顺服你。另外兄弟姊妹，上帝命令咱，毋通忧愁，毋通忧虑，甚至凡事咱着感恩，常常着喜乐。咱必须爱常常顺服上帝的心意。如果你无愿意顺服上帝的心意，你就无法度通明白我要安怎样常常着爱喜乐。另外兄弟姊妹，基督徒的喜乐是需要用信心来喜乐。基督徒的喜乐，着爱常常伫信心的中间无伫看。所以有当时你要安怎样得到喜乐的心，你爱清楚知到底你是毋是有信心，到底会开来挖靠主。所以兄弟姊妹，如果咱看即个图吼，你有看到即个信心的跳跃无？伫咱的生命中，咱就亲像安尼。我嘛时常咧看，当我的信心到达了，其实军队我做伙行的信心就到达了。所以有当时牧师当要推动任何事工的时阵，我嘛咧求上帝讲主啊，求你帮助，遮的每一个中职同工，每一个领导者，甲牧师，甲你的萝卜，会当三角行，想事互因有够遮信心。因为我是遮尔少年，我时常咧想，我无亲像咱过去以前的牧师，也是丁牧师，也是基牧师，也是任何一个牧长，伫咱的心内底迄款的信心。咱总是有一项事，就是我甲上帝讲主啊，愿你帮助阮正同工中职甲兄弟姊妹，互阮拢有同听主你的心，甲你的萝卜三角来行一条信心的道路。这就是信心的道路。你一定会拄着挑战，无可能咱行即条道路无拄着挑战。相反，伫明年、伫新的年明仔载开始，咱就是开始新的年的中间。你是毋是开始被万变，挖靠即个上帝互你的信心来行即条道路？所以，弟兄姊妹，你若要得到即个信心的道路，你需要更加委身顺服主。所以，当咱愿意伫顺服的中间，你会更加明白啥物叫做信心。你会伫顺服的中间更加明白上帝要安怎样互你所有的信心来行突破的事。弟兄姊妹，最后。一个得胜的生命，有一项事就是以信心充满的生命。以信心充满的生命，当耶稣死了后，倒活了后，应允门徒着爱诚做代表上帝身份甲能力的表象，就是我靠信心。这个信心就是互咱会当军队会当去明白清楚的知影一项事。所以，弟兄姊妹，若是你想要真实来体验这款的能力，你需要邀请上帝进入伫你的心内，愿上帝帮助咱。最后牧师要用一个故事来跟咱分享，要安怎样行这条信心的道路，就是我靠主中间，听候主的中间。当咱亲近主，当咱听候主，当咱会顺服主，甚至我靠这个信心的溃烂的观念内面，咱会更加经验到什么是上帝的溃烂。愿上帝亲自来帮助咱。有一个布道家叫做拉里塞格利亚，伊有一摆伫读新学院的最后一天的时阵，伊去到伫越南布道。伊布道的4个月中间，有一位17岁的青少年帮伊做翻译。后来
即个越人会强匪将即个青年掠去，家掠去关起来，然后不断家洗脑。用啥物？伊用真侪，用马克思主义，用恩格斯，包括列宁的一寡册，就是安怎不准伊安怎读这英文有关自由的思想、民主的思想的概念册。伊甚至遮个越南的强匪，就爱即个少年人，就安怎，就爱伊安怎不断，毋通搁去想过去遮个宣教师家己讲的遮个信仰的物件。意思就是讲，叫伊毋通相信迄个上帝就对了。后来有一日，即个少年人，伊伫早起时阵起来时阵，伊就讲：主啊，我无要相信你，你互我即个所在，我是要安怎样？我安尼为着即个报道家安尼去翻译，你煞互我安怎避掠来即个所在，搁被关伫即个所在。有一日，伊被派去做一个工作，即个工作就是去即个便所的所在吼，去摒扫便所。伫摒扫便所的中间，伊发现内底有一张纸，即张纸呢，伊就甲捡起来，因为内底有字，伊将迄细细看，哇！原来是圣经章。后来伊看时阵，伊伫咧中间讲，看到是罗马书第8章的后半段讲，万事互相效力，叫听上帝安怎得到力量。所以即个少年人伊真欢喜，甚至即段伊是摕着即张纸内面的最后讲啥物？啥人会当互咱甲耶稣基督的听记住？化伊的信心怎来？都安慰伊的心。后来伊就伊的主管讲主管啊，如果若会使吼，你逐日拢派我去扫便所。伫咧中间，伊每一日伫咧中间拢会当通过圣经的来记着开来。后来呢，即位少年人伊被放的时阵，伊甲一寡人吼就偷偷啊，但是以后伊换伫越南的所在。伊被放出来了，伊就甲一寡人偷偷啊，就安怎要租入一台船，就会当逃离即个所在。后来呢，即个越南，即个4个越南的强匪吼，拄啊看到即个少年人吼，大讲你咧创啥？大甲掠去，讲你咧创啥？无啦，我无啦，我无咧创啥，哦，我无咧创啥。后来安怎？伊倒转去了后，伊甲上帝讲：主啊，我真对不起你。我为虾米按照我家己的方式讲袂出？我为虾米伫即个中间讲袂出？讲我无要安怎？伊讲主啊，如果若会使，后摆这4个越南的强匪若搁要甲我掠的时阵吼，我会相信讲。后来呢，辜不离中嘛拄啊好，伊拄安怎搁拄着的中间呢，伊就甲伊讲实话，讲是啊，我就是要逃走啊，我就是要走啊。这4个越南的强匪就安怎，就讲安那要走吼，先煞甲我带。后来就甲即个少年人，因就安怎做伙合作，然后伫逃走的中间，拄啊到伫泰国，即个反正是水的顶面吼，拄啊要到泰国的中间吼，拄啊大风雨啦，哇！感谢主，即个少年人伊的内心非常感谢上帝，因为伫大风雨的中间，若是这4个越南强匪会当甲伊斗3工，有可能迄台船人就变。所以伫迄个中间，即个少年人伊搁一摆亲身会去体验去。圣经罗马书伫第8章第35节讲：啥人会当互咱甲耶稣基督的听记转？敢是患难嘛？敢是困苦嘛？敢是压迫嘛？敢是夭折嘛？是赤身裸体嘛？是危险嘛？是来剑嘛？其实万人事拢已经袂安怎，袂阻挡伊甲上帝耶稣基督的听的关系。留意兄弟姊妹，当咱人愿意来到主的面头前，当咱人愿意听候等待上帝咧对咱讲的声，当咱愿意听到中间，咱愿意顺服的。当咱愿意伫顺服的中间，更加我靠上帝圣神的气力时，咱就食做一个有气力的基督徒。
咱就诚做一个时常瓦靠主，相信上帝疼，甲你我咱三甲彼得。愿上帝亲自伊的疼，亲自安慰咱的心，嘛亲自赏赐咱快乐甲力量。咱做伙压头来祈祷。主啊，你是掌权、引带阮生命的主，是阮甲阮行的上帝。主啊，是伫阮行行有安的中间保守阮安全经过患难的上帝。愿阮伫即个旧历年的最后一日，当阮要进入新的年的临到的时，互阮会当更加顺服你，伫听候的内面全心倚靠主耶和华你。阮无要搁再倚靠家己的聪明，阮要大声学习，伫你一切所为阮北门教会兄弟姊妹所陪伴所行过的事里面，更加认定主你，因为你要引带阮的道路。主啊，阮伫过去无论伫福音的工程，因为有做无到遐，愿你怜悯阮，赦免阮，赏赐快乐互阮，互阮的内心更加敬畏主你。离开一切阻碍阮亲近你的念头，因为阮深知你一定用你的疼来疼阮，包容阮，充满阮的教诲。愿阮保持即款的念头，一生来跟对主你的脚步，为着你所为阮设立的教诲，你迷失的羊群，互阮深知，阮着爱更加同心合意来服侍你，传扬福音，互你的福音得到广发，互最最了解捌主你。为得救的灵魂，平心得到救。阮同心伫你面前安尼恳求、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